玉清的轻音乐。是谁和谁的声音留在泛黄的相片里，虽然情侣的誓言在变，虽然说谎的方式在变，但那些魂萦梦系的秘密不曾忘记。啊啊啊，让我们唱着一些无聊的歌曲，谈着爱与不爱的问题，幻想是林黛玉爱着贾宝玉，我是牛郎织女也在七夕。而那些做过的梦，唱过的歌，爱过的人，那些我们天真的以为永远不会结束的事，而做过的梦，唱过的歌，